近千万床垫赤裸裸在众人面前被割破，这是先前艺人大 S 还给前夫汪小菲的争议物。没想到现在同个情节被搬上八点档。各位媒体朋友，我希望今天大家能在这替我行门啊讨一个公道。饰演曹庆的艺人林佑馨，因为不满吸引对象，和妹妹前夫由龙汝生演的叶少强走得近，醋劲大发，现身记者会更提到这个关键字。他们个小毛，你勉强爱我啊？你房间一定世界顶级大名床，温香袂歹。你竟然吼一定眠床顶面困其他的查某人，把龙汝生家中妹妹买的高级床垫搬出台面讲，想让她没有台阶下，却被反将一军。原本还气势满满，但这床垫一翻，林佑馨马上被压在地上。事后气不过，他还拿出力气割破床垫。剧情就和大 S 汪小菲床垫事件雷同度相当高。这被嘲讽妹的面子，我顺手跟你讲啦，嘲讽自从叫我了吼，阮业界唔捌回来过一点钱啊，连水电的钱拢是哦。把时事梗放进剧里，引来网友留言，满满大 S 的梗，八点档总是不让人失望，不止增添笑料，也让民众看的都好有感。三十位李文宇来自台北采访报道。